知天气，感受心情，欢迎来到凤凰气象站，我是杨杰。有人说刷牙是一件悲喜交加的事情，因为呢，我们是一手拿着悲剧，一手拿着喜剧。可能很多朋友最近都在网上看到过这句话，这是最近网络的流行语呢，非常有道理。我们都是在这个悲喜交加当中开始新的一天的生活的。那新的一周呢，希望大家生活当中的这个喜剧是多于悲剧的。而最近天气舞台上也是悲喜交加的，喜的是呢，上一股冷空气终于是结束了它的影响。那今天北方大部分地区的气温都是有小幅的回升，南方的这个阴雨雪的天气呢也是在减小减弱的，主要集中在贵州南部，还有这个广西、广东以及海南这片区域是以小雨天气为主。而悲的是呢，明天一股新的冷空气又要来了，在内蒙古的中部啊、东北大部都会是飘落雪花，而长江以南的很多地方也是会有雨水出现的。而西北地区东部啊、华北一带的朋友对这次冷空气最直观的感受恐怕就是大风还有降温了。像这个明天的内蒙古的大部分地区，还有宁夏、陕西的北部、山西、河北、北京、天津这一带，可能就会有4到10度的降温出现，所以大家要注意保暖，要不然的话冻感冒了可真的就变成悲剧了。那一直到年底呢，冷空气都会频繁的造访我们国家，我们会在气温的起起落落当中结束2009年。好，来看一下具体的天气情形，稍后接着聊。飞走了，飞走了，你和你那些本不属于这心里，踏上一半空壳。为什么？为什么？我以为心打通了，却慢慢的装着不舍。你问候的音色，却悠悠的，像一首。欢迎回来。每年年底呢，我们都会推出十大天气气候事件的评选活动。那今天的备选事件是算得上今年天气舞台上的大悲剧了，那就是影响我们国家的热带气旋老寿星巴马和影响美洲的飓风艾达。巴马9月29号在西北太平洋洋面上生成之后呢，30号是迅速加强为了台风，10月1号加强为了超强台风，直到10月14号才对它停止编号，历时是16天，经历了从热带低压到超强台风的所有的级别，绝对是算得上热带气旋当中的老寿星了。因为它的同类呢，一般的这个寿命也只有1周左右。那在16天的生命当中呢，巴马路径诡异，强度反复无常，在菲律宾、海南以及越南多次登陆，给菲律宾、台湾、广东、海南、广西以及越南等地带来狂风暴雨，导致重大人员伤亡。再来看影响美洲的飓风艾达。11月呢，艾达给尼加拉瓜、洪都拉斯、萨尔瓦多还有墨西哥湾沿岸以及美国大西洋沿岸带去了暴雨，引发洪水、山体滑坡和泥石流，导致20多万人受灾。我们每年推出十大天气气候事件评选活动，其实就是为了给大家提个醒，提高气象的防灾减灾意识。如果您想关注2009年十大天气气候事件的评选呢，欢迎您登录我们这两个网站，那最终结果我们也会在节目当中及时揭晓的。好了，今天就是这样，最后送上好听的歌，来看未来3天的城市预报，祝你好心情，明天见。如果时间真能把一切洗掉，如果不曾回头看我，如果说。